Hello，各位小伙伴，大家好啊！我又呼哧带喘呐，从另一个小区把这个东西能有多沉呢？我感觉应该能有20公斤吧，就大概40斤左右的这样一个东西。我感觉可能我怎么感觉可能比那个还要多呢？反正就是特别沉嘛，比我上次拎的那个扫地机器人还沉。上次那个扫地机器人就属于大啊，它没有这个沉。但是上次扫地机器人那个箱子是个长条形的形状，也不好搬啊，我还往地上摔了一下。这个呢，这个快递师傅啊，特别贴心的给我粘了一个胶带，小米找的这个物流，然后也是上门包安装，但是呢，我特意没用它安装啊，因为我这个平时也不方便接快递啊，就直接就寄存到寄存点，我自己搬回来了啊。你看我每天很晚才到家嘛，所以说就不用它装了。一个洗衣机很简单啊，话说这是我买的第2个洗衣机了，我上一个买的呢是这个拜飞的一个很小啊。只有0.3啊，只有0.3负载的这么一个小洗衣机，只能洗2-3条内裤的那种程度。然后我对那个没有什么概念嘛，我回去起码能洗到上衣也行啊，结果不行，一套上衣也洗不了。所以这个媳妇儿也不乐意啊，所以我就换了一个大一点的。看了一下评价啊，小米的这款可能还成，不是恰饭啊，自己花钱买了1000块钱的啊，所以说我们拆开来看一看。然后呢是小米官方的这个送货啊，然后小米官方送货呢，它是这么说的，就正常来讲呢，它上完货之后它包你安装，就当你面给你拆给你装。但是我说我不用装，但是快递员说那我也必须把它给打开，就是说他们官方要求有验货啊，就是他们要拍照啊，他们得拍完那个照证明这个机器没问题呢，然后他们能回去。所以说这是一个被拆，虽然说我们买的是全新啊，买的这个全新机，但是呢，相当于也是被拆开过的啊，被这个安装师傅拆开看了一眼啊，所以这不是第一次开箱了。那正常来讲的话呢，如果你找他装呢，就是在你家第一次开箱，就相当于是他在外面已经帮我开过一次。好，我们看啊，这个说实话，1公斤的这个洗衣机呢，比我想象的要大一点点啊，我以为我上次买那个0.3啊，反正1公斤对，也是那3倍多呢，也正常，很正常。好，我们来看看这个呢是洗衣机的那个盖儿啊，洗衣机的盖儿，他说小心烫手，内部高温。哎，我买的这个也是不带烘干的，这个呢叫防暑板啊，是放在这个洗衣机下面啊，那么下面就是洗衣机的主体了。然后这个是说明书啊。因为我说我就上一个拜飞那个我都装过一次了嘛，所以说对洗衣机的这些应该算是轻车熟路吧哈。然后这是顶盖，哇，真的比我想的要大得多呀！虽然是一个专洗内衣的啊，也是1公斤啊，这个比我想象的确实是要大很多，怪不得这么沉。我上次买那个，我感觉也就从外形上来讲，确实也就这1/3吧。我买那个很小很轻啊，很容易拿。这个就显然不是很容易去搬动的样子。你来看一看啊，哇，的确好像不太好搬呢。这有一个盖子，然后这是里面的配件，3筒管，这我都很熟了，因为我已经装过一次。上次拜飞那个呢，我没有开箱啊，没有录视频，因为我觉得那么大点一个小东西就没爱录啊，没想到又折腾了一遍。好，我们把它拿出来，哎呦，的确是好沉呐，很沉啊，非常的沉。所以说这样的话，那么它在甩干的时候，可能稳定性也许会更好一点啊。机器本体特别重啊，特别重。然后，我买的这个应该是一个不带烘干功能的，就是洗脱啊，就是洗脱。然后这个机器正常呢，官方的标价好像1200到1400吧，实际上你绝大多数时候都能以1000块钱左右的价钱拿下。我呢是在那上面，我不能说平台了，有时候一说平台视频还不让我发，你说我在那个上面919啊，919拿下了。然后其实我还看到有很多那种就算是退货机吧，
730啊，720、730左右就可以拿下。所以说，如果你敢冒险的话，买个退货机，我觉得用应该。但是怎么说，这东西是洗内衣的，对吧？你买个退货机，你心里还是会有点膈应。所以也是啊，我这么爱买二手的人都没买二手，买了个全新啊，919。好的，那我们看看里面都是什么啊？这个是一个保护的这个泡沫，然后这是一个干燥袋啊。然后呢是脱水的水管，这个真的确实是比我想象的大，而且这个怎么说呢？上次拜飞的那个我没有给大家录开箱，但是从我拿到这个东西的，就是各个方面的质感来讲，确实比那个要好，就是东西做工用料确实比那个要好，1分钱1分货，1分钱1分货啊。好的，那我们就把它装上来试试吧。其实很简单啊，洗衣机就3根线啊，两根管1根线啊，排水管，然后进水管，还有电源线，就这么点东西，接上就完事了，很简单。所以我现在就把它接上搞起。1分钱1分货啊，这东西看着确实不错，但是比我预期，因为这个机器说实话不算小，这个机器的体积比我自己的心理预期是要大得多的，我没想是这么大的一个机器，但是它这个里面的空间呢，却其实很小。这个圆盘够大啊，这个圆盘是大圆盘没问题啊，圆盘空间很大，但是特别浅啊，特别浅，感觉还不如我手指，还没有我手指头长，没有我的那个中指长啊，大概也就是我食指跟我食指这样长的一个高度，感觉真的是水特别浅的一个，也许这样设计对于洗小衣服来讲比较合适吧，但是确实是很浅，装不下太多衣服，真的装不下太多衣服，我感觉也就一套上衣就顶死了啊，洗试试哈。好，因为它整机的重量其实非常的沉啊，所以说装这个底板有一定难度啊。那正好它这有这泡沫，把机器侧过来，然后这个啊，你还可以看到这个机器内部的这个样子啊，这个皮带啊，电机传动着这个波轮，大概这样一个结构啊，里面还有这个防护，1分钱1分货吧，看着确实还不错，看起来还不错。那我们把这个板子给它装上，好，那么底板就装上了。刚才的那个封面上呢，哪去了？封面上有张纸啊，那张纸上写的呢是，开机执行前呢需要进行一次单脱水和筒字节，然后才能开始正常用。所以我们按照它的说明来试一下。好的，那么我就安装好了。那旁边那个就是我100年前买的那个很废的洗衣机，那个是垃圾啊，纯垃圾那个是。然后现在呢正在运行，我是按照这个说明书上的说法啊，第一次运行呢先要运行一次这个单脱，那么它现在正在运行单脱，不过我为什么没有听到这个水的这个声音呢？我不是很确定啊，不知道它里面会不会是有正常水的工作。然后说明书上说第一次的时候呢，先进行一次单脱水，然后再进行一次筒字节，然后就可以开始用了。我开始的时候这个面板没亮，我以为上面是没有面板，全在手机操控的，后来发现啊也是有面板啊。这个我好奇呀，哎，没有水啊！哦，它是不是就是要让一个纯脱呀？它相当于没有。现在我虽然给水了，但是它相当于并没有这个真正的去脱，就是往里面灌水，因为它是脱水过程嘛。好的，那么我们就让它继续一下。好的，那么简单聊聊这款小米洗衣机。我就不太讲什么具体这些那些的了。它首先提供了很多的功能。它洗衣机本身呢提供了一些很多模式啊，什么内衣模式、袜子模式、毛巾模式，但是没有米家的 APP 里面的模式更多。所以说，如果想要更好的控制的话呢，最好还是进这个APP 里面去选择它的这个功能。然后
你看啊，我可以暂停一下，你看到没有？它是有这些这些功能可以选，但是默认面板只有这些。手机 APP 里面的功能会更加丰富一些，但其实这些所谓的功能，也就是这个电机转动的这个频率、幅度、形式可能不一样，然后再有就是温度不一样，大概就是这些区别，所以并没有特别差别，选择你自己合适的模式就好了。我想说一点什么呢？就可能跟这个洗衣机无关哈，因为用这个过程当中呢，可能会避免不了的出现一些讨论，就是很多人说这个内衣袜子可不可以一起洗的问题啊。我特意搜过这个问题啊。这个问题呢是这样，就是原则上，如果你没有什么疾病的话呢，你就只是说一些汗臭这些，其实内衣袜子这些东西一起洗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如果说不能混洗的情况，实际上就比如说，如果你有脚气脚气是属于真菌，还有比如说有一些女生有阴道炎啊这些可能都是真菌。那么这些的话呢，就不适合把这个跟别的衣服混在一起洗，可能会让真菌沾到其他的这个衣物上。那这种情况，其实你比如说你单洗单独处理过，拿它再放在一起拖一遍漂一遍，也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所以说不一起洗，这个男生和女生差异可能很大，女生可能是绝对不会放在一起洗男生就回反正都是洗嘛，丢在一起无所谓我反正就都丢在一起的。但是呢也是尊重家人的意见，就是说我丢在一起洗，我现在这里面就是内衣袜子一起洗的但是我是丢之前呢，袜子和内裤我全都会单独的泡和搓2遍，就是手动的投2遍，然后再放在一起洗那所以说这个不同的人可能这个就想法就不一样了但是我觉得这样还是相对比较安全和卫生了。好的，那么这个洗衣机使用体验还是挺不错的因为这个东西具体体验怎么样我也没法跟你们展示出来这个一些私人的东西总体感觉还不错